出风口保护罩是不是多余的配件？今天就来认识认识理想车上被车主忽略的一个位置。咱们来看看仪表台的这个出风口，有这么大的口子，如果熊孩子玩玩具不小心漏下去，后果就是要拆掉整个仪表台才能解决问题，而且虫子也很容易爬进去。过一段时间后吹出来的风，那个酸爽！装上这款出风口保护罩，两边都有减震海绵，卡扣的设计，一个人也能安装。防止异物掉落的同时，也不会影响出风口的正常使用，没有异味，不会影响车内香氛味道的散发。建议车主们早点装上保护罩，不然真的很麻烦。